晚安，各位观众，我是周玉琴，欢迎锁定1600中天新闻，来看一个最新消息。这是一个警匪追逐的场面，真实的在新竹街头上演。昨天警方在街头要盘查一部可疑的车辆，结果被驾驶人企图冲撞并且逃逸，后来警察开枪射破了车子的轮胎，才终于将车上的毒虫予以制服。哦，这台车又来了，到靠边。先下去，直接下去。就是这台白色轿车又出现在远警面前，远警展开追捕，但是白色轿车不但没有停下来，还擦撞警车，夸张的越过双黄线，开到对向车道，立刻在桥上上演追逐戏码。远警一路追赶，还是不停车。直接下去开枪了啦！武警关了。下桥后趁红灯之际，远警先是对空鸣枪，但是这台白色轿车企图还想倒车逃走，远警赶紧下车，直接用枪击破轮胎，一男一女只好乖乖下车束手就擒。这很明显，车牌跟那个车辆的年份是不一样的，而我们也经过电脑当时就过滤了，司机座脚踏板的手提包内有安非他命的毒品，我们当场把他起初拿到后车厢，当他的面问他在哪里，他也告诉我们说在烟盒里面。这回开赃车不但拒绝拦检，还冲撞警车，一度飞车街头，还好没有酿成大祸，不然后果不堪设想。记者何孟谦、曾凯婷新竹采访报道。